这是悬念大师希区柯克亲自编写的一个关于谋杀的悬疑故事。故事中的凶手打破了常规思维，制造了一场完美的谋杀谜案。相信连经常观看我们节目的很多小伙伴，恐怕也难以勘破其中的破绽。如若不信，一起来看今天的故事吧。故事的男主角汤米是一名生活在美国芝加哥的年轻男子。汤米有一个个人癖好，就是喜欢研究形形色色的谋杀案件。他发现近些年在芝加哥发生的数十起悬而未决的疑案中，警方几乎都没能查明凶手的作案动机。也就是说，凶手属于是无动机作案。所谓的无动机作案是刑侦学与犯罪心理学的专业术语，大意是指罪犯的犯罪行为缺乏明确的动机或目的。具体来说，凶手作案既不是因为和受害人之间有利益纠葛，也不是出于深仇大恨或情感驱动。这类案件往往难以用常规逻辑推理，因而侦破难度极大。汤米由此得出了一个结论，那就是凶手想要完成完美犯罪，必须先遵循无动机作案的原则，选择一个与自己毫无瓜葛的目标。汤米对这个研究结论深信不疑，经常在朋友们面前侃侃而谈。这天晚上，汤米邀请了两位高中同学阿诺和玛丽来家中做客。阿诺是汤米的死党，玛丽则是汤米的前妻，同时也是阿诺高中时暗恋的对象。尽管和玛丽的婚姻早已破裂，但汤米对这位前妻仍旧念念不忘。此次邀请玛丽上门，正是想与其重归于好。只是玛丽此前多次拒绝和汤米单独约会，汤米无奈之下，今晚才不得不拉上两人共同的好友阿诺，以朋友聚会的名义将玛丽邀来家中共进晚餐。三人酒过三巡之后，汤米借着酒劲鼓起勇气，向玛丽提出了复合的请求，结果遭到了玛丽的婉拒。玛丽声称自己已有未婚夫，说完就起身告辞离开。汤米因此备受打击，好在死党阿诺一直陪着他借酒浇愁，两人很快喝得醉眼朦胧。汤米这时又开始向阿诺叨叨起自己的完美犯罪理论，阿诺对此一笑了之。在他看来，警方没能找到凶手的杀人动机，并不能代表凶手真的没有作案目的。实际上，凶手究竟为何杀人，或许只有凶手本人知道。说着，醉意上头的阿诺甚至开起恶毒的玩笑。他表示，汤米想要证明自己的理论，不如亲手制造一场无动机的谋杀案件，看看警方最后能否抓住他。汤米本就是性格冲动之人，再加上酒精上头，在阿诺的撺掇下，他竟真准备实施一场无动机的谋杀。而谋杀的第一步是要挑选一个和自己没有牵连的目标。随后，汤米找来一本电话簿，上面登载着芝加哥地区很多居民的住址和电话号码。汤米打算从中挑选一个目标下手。此时，同样被酒精搅乱心智的阿诺也决定参与到汤米的谋杀计划中来。只见他一把夺过汤米手中的电话本，接着随便翻了2页，然后闭上眼睛，随机用手指向一个人名。被阿诺选中的倒霉蛋是一个名叫老罗的中年男子。汤米跟随阿诺的指向，看了一眼老罗的名字，大着舌头说了一句：“就他了。”选中目标后，阿诺带着醉意，摇摇晃晃地告别汤米，回到了家中。第二天上午酒醒之后，他想起昨晚的事，立时后悔万分，于是赶忙找到汤米，一脸正色地告诉对方，自己昨晚说的话全都是酒后戏言，千万不可当真。此外，阿诺还苦口婆心地劝告汤米不要胡来，世界上根本就不存在完美的犯罪。汤米连连点头称是，心里却早就打定主意要践行自己的完美犯罪理论。3天后的晚上，汤米带着一张伪造的工作证件敲开了老罗的家门。他谎称自己是市政部门的工作人员，来此进行民意调查。老罗对汤米没有产生任何怀疑，毫无防备地将其迎进了屋。在确认老罗家中此时没有其他人之后，汤米寻机从随身携带的手提包里掏出一把铁锤，砸死了老罗，然后悄无声息地逃离了现场。第二天一大早，汤米看到报纸上登载了老罗遭人谋杀的新闻，他还没来得及细读这则新闻的详细内容，就见到阿诺突然再次找上门。汤米本打算在看完新闻之后，好好向阿诺炫耀一番自己的犯罪成果，以证明自己的完美犯罪理论绝非空谈。哪知等他读完老罗遇害的新闻后，脸色变得极为难看，因为新闻报道称，警方已根据老罗未婚妻玛丽提供的线索，锁定了一名犯罪嫌疑人。此人不是别人，正是玛丽的前夫汤米。根据玛丽的证词，汤米此前多次纠缠于她，在案发前几天还找她求复合。玛丽因此怀疑，很可能是汤米出于嫉妒，杀害了自己的未婚夫老罗。见汤米脸色骤变，旁边的阿诺露出了意味不明的笑容，
直到此刻，汤米才明白过来，阿诺前几天晚上并未喝醉，而且他早就知道老罗是玛丽的未婚夫，所以才假装醉酒，故意用言语刺激汤米，引导其萌生谋杀的念头。紧接着，阿诺又假意随机将老罗选定为谋杀的目标。他这么做的目的自然是想要一石二鸟，借机除掉老罗和汤米这两个情敌。别忘了，阿诺在读高中时就一直暗恋着玛丽，并且矢志不渝，直到今时今日仍想得到玛丽。汤米在想通自己被阿诺利用后，愤怒地扑上前想要掐死对方。就在这时，几名警员破门而入，将汤米制服。汤米声嘶力竭地叫嚷着阿诺才是幕后真凶，可是旁边的警员只当他是罪行暴露之后的胡乱咬人，根本不相信他的话。故事的最后，汤米因谋杀重罪被判处绞刑，借刀杀人的阿诺则没有受到法律的制裁。不过虽然他一次性除掉了2个情敌，但玛丽依旧看不上他。以上的故事来自于豆瓣评分高达 9.0 分的悬疑神剧《希区柯克剧场》第3季中的经典篇章动机。这种真凶用言语诱引他人杀死目标的套路，后来被侦探类小说和影视剧广泛借用。推理女王阿加莎·克里斯蒂的经典作品《帷幕》中的凶手似乎就使用了类似的手法，只是不知道阿婆和西胖到底是谁借鉴了谁。按照老规矩，我们在解说希区柯克剧场时，每期视频会奉上3个故事，尽量让小伙伴们一次看个够。今天带来的第2个故事名字就叫完美谋杀。这个故事的主人公怀特是一名生活在英国伦敦的中年男子。怀特的职业是一名私家侦探，从业多年来，他已协助警方侦破过10几起谋杀案件。每次破案之后，怀特总会挑选一件与案件相关的小物件当做纪念品，摆放在自家的展示柜中。每晚睡觉之前，他还会默默欣赏一会儿这些物件。在怀特看来，这些东西不仅是其职业生涯的战利品，更是彰显他聪明才智的纪念章，令他感到无比的自豪。看着这些小玩意儿，怀特感觉自己简直是一名能够媲美福尔摩斯的顶级侦探。但是与此同时，他的心里又会涌起些许的失落感。原来，怀特一直渴望能遇到一桩连他也无法侦破的完美罪案。为此，他甚至在自家的展示柜中预留了一个最佳展位，用来摆放一件跟完美犯罪相关的纪念品。然而多年以来，这个展位始终处于空缺状态。直到这天深夜，一名不速之客的突然到来，终于让怀特获得了一个能够填上这个展位的机会。来人名叫绿哥，是一名资深律师。绿哥深夜造访，是因为怀特以前侦办的一起案件搞错了凶手。那起案件的死者是纽约知名的富商傅老板。1年前的一天深夜，傅老板在自己位于郊区的独栋别墅内遭人枪杀。案发当晚，傅老板的妻子爱丽丝正在外地旅游，不在家中。傅老板家里唯一的女仆刚好也有事外出。直到案发的第2天上午，女仆回到傅老板的别墅上班时，才发现傅老板中枪身亡，死在自家的客厅里。当时怀特作为私家侦探，受到警方邀请参与侦办此案。怀特在调查中发现，案发现场的门窗紧锁，没有破损痕迹，而傅老板是遭人一枪击中心脏致死，且死亡时的状态十分放松，没有任何挣扎的迹象。怀特据此推测是熟人作案，并且凶手很可能是一名男性。理由是警方在傅老板家客厅的沙发上检测到了一些来自男士西装的衣服纤维，这些纤维不属于傅老板的衣服，像是凶手留下。由于案发之前当地刚刚下过一场雨，怀特还在别墅门口通往附近马路的一条泥路上找到了2组脚印。一组脚印的鞋码较大，应该是来自一名男性；另一组鞋印的鞋码比较小，看上去是女性留下。这2组鞋印交叠在一起，已无法辨识出鞋底的花纹。不过从尺码上依稀可以判断，女性脚印应该是傅老板家的女仆留下，男性脚印则可能是凶手留下。凶手当时似乎很紧张，在这段泥路上不停地来回踱步，因而踩花了女仆的脚印。除了鞋印之外，怀特还在泥路和马路的交界处发现了一道可疑的车辙。车辙的痕迹显示，其所属汽车的一只轮胎上凸起了一个又大又硬的鼓包。车轮转动时，轮胎上的鼓包在地上压出了一排清晰的凹痕。在此后的走访调查中，怀特注意到傅老板的生意伙伴大卫和傅老板之间存在利益纠葛，有着明显的作案动机。更关键的是，大卫私家车的左后轮上恰好凸起了一个鼓包，而且警方经过检测，确认傅老板家客厅沙发上残留的衣服纤维来自大卫平时穿的一件西服外套。总之，种种迹象表明是大卫枪杀了傅老板。
警方之后又在大卫家里搜出了一把手枪，经过弹道分析比对，这把枪正是射杀傅老板的凶器。大卫因此遭到警方拘捕，并被告上了法庭。在庭审中，大卫默认了自己的罪行，最终被判处了绞刑。怀特自始至终认为大卫射杀傅老板是一桩铁案，不存在任何疑点。没想到今晚找上门的绿哥却声称傅老板并不是死于大卫之手，真正的凶手是傅老板的妻子爱丽丝。傅老板遇害之前和爱丽丝的夫妻感情早就破裂，但傅老板此人占有欲极强，多次拒绝了爱丽丝的离婚诉求。爱丽丝因此陷入了长期痛苦的境地。后来她结识了傅老板的生意伙伴大卫，两人渐生爱恋，产生了私情。傅老板遇害当天，爱丽丝根本没有外出旅行，她只是打着旅行的幌子跑去和大卫约会。案发当晚，大卫驱车带着爱丽丝来到傅老板的别墅，打算和傅老板摊牌，请求对方能放爱丽丝一马，同意离婚。哪知傅老板在得知爱丽丝和大卫好上之后恼羞成怒，不仅言辞拒绝了两人的请求，而且扬言除非自己死了，否则一辈子都会将爱丽丝绑在身边。爱丽丝被傅老板的态度彻底激怒，她随后失去理智，掏出随身携带的一把用以防身的手枪，当场射杀了丈夫。傅老板别墅外面泥路上的两组脚印，一组来自大卫，另一组其实来自爱丽丝。爱丽丝和家中女仆的鞋码差不多大，而大卫案发当晚在泥路上来回踱步，也不是因为紧张，而是意图掩盖爱丽丝留下的脚印。案发之后，大卫还将射杀傅老板的手枪带回了自己家中，又在遭警方拘捕后保持沉默，替爱丽丝顶下了杀人罪行。绿哥能够知晓此案的个中缘由，是因为他和大卫是好朋友，对大卫的为人以及大卫对爱丽丝的感情都一清二楚。不过在案件发生时，绿哥正在国外长时间出差，没能看到案件的相关报道。等到不久之前他回到英国时，才得知好友大卫已因谋杀重罪被执行了绞刑。绿哥当时就怀疑大卫是在替爱丽丝顶罪，为了验证自己的猜想，他专程找到爱丽丝询问此事。爱丽丝起初不愿多说，最后在绿哥的不断逼问下，才情绪崩溃地承认是自己一时冲动杀死了傅老板。大卫则是为了保护他，默认了杀人重罪。听完绿哥的讲述，怀特的脸色变得十分难看。绿哥见此情形，安慰他不必担心，表示自己既不打算将这个秘密告诉其他人，也不打算替好友大卫翻案，因为如果再将爱丽丝送上绞刑架，将完全违背大卫生前的意愿。而绿哥之所以将真相告诉怀特，是因为在他看来，参与侦办案件的怀特对大卫的冤死负有一定的责任，因而他想让性格自负的怀特尝一场办错案的滋味，以示报复。听完绿哥的解释，怀特先是为自己当初的误判感到沮丧，然后又由沮丧变成了担忧。他不相信绿哥会永远保守秘密，倘若这个真相被其他人知晓，他的好名声和侦探生涯搞不好都将就此终结。想到这里，怀特在短暂的犹豫后，决定干脆杀死绿哥灭口。在确认绿哥今晚前来拜访自己，并无其他人知道之后，怀特寻机突然从背后用胳膊死死勒住绿哥的脖子，直到绿哥彻底断气才松手。杀完人后，怀特将尸体丢进了家中的一口高温窑炉中。原来怀特最近迷上了烧制瓷器，特意在家里新建了这口窑炉。等到绿哥的尸体被烧成灰烬，怀特又用他的骨灰制造了一只花瓶。2天后，他在报纸上看到绿哥的家人报了失踪案，不过警方调查了很久，也没查到他的头上。这起案件最终被警方当成悬案束之高阁，怀特悬着的一颗心这才终于落地。不久，他颇为得意地将用绿哥骨灰烧制的花瓶当成一件完美犯罪的纪念品，摆到了展示柜中空置的最佳展位上。然而，怀特并没有为此得意太久，就露出了致命破绽。这天，他家的女仆在清理展示柜时，不慎将骨灰花瓶打碎，并在碎片中发现了一颗没有被高温融化的金牙。心思细腻的女仆当即拨打了报警电话。警方很快查明，破碎的花瓶里掺杂着人的骨灰。怀特的罪行因此暴露，咱也不知道他在制作花瓶时为何没能发现绿哥的金牙。看来这货是一个彻头彻尾的自大狂，什么活都能干得漏洞百出。第2个故事至此落下帷幕。从观众的上帝视角来看，故事中的怀特除了自负之外，似乎还十分愚蠢。他试图用一个更大的错误来掩盖原先的错误，显然不是明智之举。相信真正聪明的人，更多的是选择大大方方地承认错误，并坦然承担错误带来的一切后果吧。
今天给大家带来的第3个故事，名字叫《最后的要求》。故事的男主角肖恩是一名被关在洛杉矶监狱的死刑犯。2个多月前，肖恩因涉嫌抢劫并杀害自己的债主，被当地检方告上法庭。由于人证物证俱全，肖恩最终被判处绞刑。明天就是他的行刑日期。自从被判刑之后，肖恩就一直活在愤懑之中，因为他并不是这起案件的真凶。在肖恩看来，造成自己即将被冤死的罪魁祸首是当地警局的警长老布。这个老布头脑愚蠢却自以为是，据说冤死在他手里的人远不止肖恩一个。为了让这蠢货付出代价，肖恩在临行前向狱方提出了最后的要求。他希望能使用打字机打印一封信，邮寄给本地最大的报社，讲一讲他和老布之间的纠葛，让更多的人看清楚老布此人的嘴脸。狱方本着人道主义的精神，答应了肖恩的要求。肖恩随后用打字机打印了一封长信，他和警长老布的交集还要从2年前说起。当时肖恩怀揣梦想，从老家俄亥俄州的一座小镇来到繁华的洛杉矶讨生活。当他刚下飞机走出机场大厅的时候，突然被一名穿着西装的男子拦住。对方自称是当地警局的警长老布的下属，说是老布有事想见见肖恩。肖恩随后就不明所以的被带到了老布的办公室，并很快搞清楚了老布的意图。老布彼时已是洛杉矶警局的风云人物，但他有着更大的野心，想要竞选下一任市长。为了赢得更多选民的支持，老布决定打造自己铁腕治理犯罪的人设。他选中肖恩是因为提前知道了对方的底细。肖恩在俄亥俄州曾因涉嫌诈骗罪5次遭警方拘留，却又每次都全身而退。原因是遭受肖恩诈骗的人大多都是已婚女性。肖恩仗着自己的一副好皮囊和擅长甜言蜜语的技巧，勾搭了很多已婚女性，并从她们身上榨取了大笔钱财。这些女性要么担心自己名誉受损，要么被肖恩洗脑，都不愿出面指控他，致使肖恩至今逍遥法外。老布让下属将刚抵达洛杉矶的肖恩带到自己的办公室，目的就是当面警告他不要在自己的地盘胡作非为，否则自己就将让他牢底坐穿。听完老布的训诫，肖恩表现出一副诚恳的态度，声称自己绝不会给老布添麻烦。老布见自己的威严和恐吓起了效果，也就将肖恩打发出了警局。谁知没过多久，肖恩就故技重施，在洛杉矶的豪华酒吧里四处勾搭看上去眼神落寞、心事重重的已婚女性，并且很快跟一个名叫南希的已婚女子搞在一起。南希的丈夫钱先生是一名富商，2人的婚姻已经走到了破碎的边缘，因而肖恩对心情郁闷的南希仅仅几句嘘寒问暖，就让南希彻底卸下防备，与其厮混在一起。这天傍晚时分，南希趁着丈夫加班的时机，将肖恩带回家中私会。正当2人在客厅里忙得热火朝天之际，钱先生突然提前回到家中，看到陌生男子跑到自己家里和自己的妻子偷情，钱先生顿时怒不可遏，冲上前和肖恩扭打在一起。旁边的南希见状，慌忙上前拉架。混乱中，肖恩摸到南希放在随身背包里的一把防身手枪，对着钱先生扣动了扳机，钱先生当场中弹身亡。突如其来的变故将南希吓得愣在当场，缓过神来后，他冲向座机准备打电话报警，结果被失去理智的肖恩开枪击中头部，当场一命呜呼。连杀2人的肖恩匆匆清理了自己留在现场的痕迹，然后将手枪塞入南希手中，伪造出南希枪杀丈夫后畏罪自杀的假象，最后慌里慌张地逃离了现场。3天之后，肖恩在报纸上读到了钱先生和南希夫妇死亡案的相关报道。负责侦办此案的正是当地警局的警长老布。由于射杀钱先生和南希的手枪登记在南希名下，上面也没有检测到其他人的指纹，老布因此认定是钱先生和南希因感情不和爆发肢体冲突。在此过程中，南希在冲动之下枪杀了丈夫，而后畏罪自杀。肖恩看到这则新闻后，既得意又兴奋。就在他自以为逃过一劫的时候，情况发生了转变。原来一个名叫娜娜的酒吧服务员对肖恩留意了很久，因而他知道肖恩最近和南希打得火热。在钱先生和南希死亡的当天，娜娜还亲眼看到肖恩和南希一起离开了酒吧。当时距离案发时间不到半小时，娜娜隐约觉得南希夫妇的死跟肖恩脱不了干系，于是她私下找到肖恩，直截了当地说出了自己的怀疑，并向肖恩勒索$500的封口费。此外，娜娜还告诉肖恩自己有一个家暴成性的前夫阿豹，虽然2人很久之前就已离婚，但阿豹经常骚扰娜娜。
娜娜对此苦不堪言，打算离开这个鬼地方。正因为如此，她才向肖恩勒索封口费，并承诺只要拿到这笔钱，自己将永远在当地消失，保证不会将肖恩杀人的秘密告诉任何人。可是肖恩根本不相信娜娜的话，他觉得只有死人才能真正的保守秘密。为了以绝后患，肖恩口头上答应筹钱给娜娜，心里却对其动了杀机。第二天晚上，他埋伏在娜娜租住的公寓楼下，寻机用一根木棍打死了下班回家的娜娜。负责办理此案的又是老布。老布在调查过程中发现，案发当晚，娜娜的前夫阿豹曾前往事发公寓，意图纠缠娜娜。再加上阿豹暴力成性，有多次殴打娜娜的前科，所以老布认为杀害娜娜的凶手就是阿豹。尽管阿豹矢口否认自己杀人，警方也没能找到指向他的确凿证据，但老布仍然将其送上法庭，并且在老布的施压下，法官最终认定阿豹谋杀罪名成立，将其判处绞刑。阿豹受刑之后，肖恩又换了几家酒吧，物色新的目标。几个月之后，他勾搭上了一个名叫莎拉的有夫之妇。在此期间，肖恩因沉迷赌马，欠下了$1000债务。为了偿还这笔债务，他曾试图从莎拉身上骗取钱财。不料莎拉脑子比较清醒，玩玩可以，要钱没有。肖恩见软的不行，就跟自己的债主马哥一拍即合，两人打算联手做局，从莎拉手里勒索钱财。这天，肖恩故意趁着莎拉的丈夫不在家时，跑去跟莎拉约会，其债主马哥则在两人约会期间以匿名身份给莎拉打去电话，声称自己通过跟踪发现了肖恩和莎拉的私情，如果莎拉不肯替肖恩还债，自己就会将两人的私情告诉莎拉的丈夫。莎拉的丈夫是一名颇有名望的医生，极为看重家族名誉。莎拉担心事情闹大，只得答应马哥帮肖恩还债。半个小时之后，肖恩带着莎拉给的$1000私房钱，来到一处路边，见到了马哥。当时马哥坐在自己汽车的副驾驶上看报纸，肖恩敲了几下车窗，对方却没有回应，像是看报纸看得入了神。于是肖恩自行打开了虚掩的车门，想要将钱还给马哥。结果车门刚一打开，马哥就从座位上一头栽到车外，肖恩这才看清楚，对方早就腹部中枪身亡，而汽车副驾驶的座位上还丢弃这一把手枪，显然是射杀马哥的凶器。肖恩鬼使神差地拿起枪看了看，等意识到自己的行为不妥之后，他又慌忙开始擦拭枪上的指纹。哪知就在这时，路过的一名巡警发现了马哥的尸体，并将肖恩当场抓获。由于警方在射杀马哥的枪上检测到了尚未被擦干净的肖恩的指纹，再加上马哥死前刚从一名债务人手里收来的$1000现金下落不明，而警方从肖恩身上又刚好搜出了$1000，且马哥和肖恩存在债务关系。负责办理此案的老布据此认定是肖恩为逃避债务开枪打死了马哥，然后抢走了其身上的现金。尽管肖恩一再辩解称自己案发时正和莎拉在偷情，身上的钱则是莎拉给他用来还债的私房钱，可是由于莎拉不愿出面作证，而且谎称自己和肖恩素不相识，老布最终以抢劫杀人的罪名将肖恩送上了法庭。肖恩因此被判处了死刑，老布则因接连侦破多起重大命案，受到同僚和市民们的广泛赞誉，距离市长的位置只差一步之遥。但肖恩觉得像老布这样的蠢货根本没有资格竞选市长，所以他不惜曝光自己犯下的多起罪行，也要揭露老布的真面目。打完信之后，肖恩将之交给看守自己的狱警，委托对方帮忙邮寄给报社。他自信自己的这封信足以终结老布的仕途。然而让肖恩万万没想到的是，狱警带着信离开没多久，他的辩护律师就突然来到狱中，给他带来了一个好消息。原来在辩护律师的斡旋下，莎拉念及和肖恩的那点露水情缘，终于向警方说明了马哥遭枪杀当晚的实情。洛杉矶司法部门在得知肖恩可能遭到误判后，已暂停了对他的死刑执行，目前正在走重审的司法程序，想必用不了太久，肖恩就会被无罪释放。肖恩听闻此言，先是下意识的一阵狂喜，但旋即转喜为忧，他急忙让辩护律师去找看守自己的狱警，询问对方信件有没有寄出去。狱警告诉肖恩的律师，肖恩的信件已交由典狱长审核，如果典狱长觉得没问题，就会被投递到附近的邮局。第三个故事至此也就画上了句点。虽然剧中没有说明肖恩和老布的最终结局，两人双输的局面恐怕在所难免，除非典狱长也是一个有故事的人。好啦，今天就到这里吧。喜欢我们节目的小伙伴，别忘了点个关注，
让甜橙的声音长期陪伴您洗澡、睡觉、化妆、开车、吃饭、做家务。下期见。